标题：解放军有实力收回台湾，为何迟迟不动手？最大的顾虑到底是什么？文章截取概括的原因：第一，不着急打不代表不敢打，收回不是毁灭，统一是让台湾同胞受益，不是受害。第二，两岸都是中国人，不想伤及无辜。第三，美国已经成为我们收回台湾的最大场外因素。评论区本来有1480多条评论，很遗憾已经被封禁。这种话题在大陆当然不是谁都可以参与的，一般都是有资质的媒体人或者经过认证的人才能参与，普通网友可以参与，但是可能性仅仅停留在这篇文章或者这篇文章的评论区没有被系统审核过滤的空窗期。下面一个标题：解放军已有条件解放台湾，为何迟迟不收复？真正的阻碍是什么？文章回答：第一，中国以超高标准要求自己，解放台湾不是消灭台湾；第二，尽力保存台湾的所有价值；第三，谋求台湾同胞的最大福祉。总之，我概括了一下，他想表达的意思是为台湾着想。以下评论是作者筛选之后的展示，我一字不删，逐字逐句还原，以便让您更准确地理解网友的言论。第一位，台湾还用得着享受大陆发展的红利？他们的收入消费水平比我们高吧，各种制度也比我们健全。下面至少有48条反驳：台湾太发达了，前两天还大停电来着。发展红利指的不是人均收入啊，这你也算是古今第一人了。第二位，我们拿台胞当亲人，台胞拿我们不当人。惠台政策搞了多少年，有什么效果？民主党国民党轮番卖岛卖国，整个岛的人都在抹黑大陆，靠政治宣传有用？我建议直接武装封锁海峡，愿意回大陆的自己过来，不愿意的坐地等死吧，导弹洗地就好。一个岛而已，就算重建花得了几个钱，哪怕只用做军事基地都行。网友回复这条评论：留岛不留人，那么喜欢反中的人赶出岛去，无脑派，我跟你一样的想法。第三位，怕国外冻结资产，普京都知道把游艇开回来再打，对吗？有的自己娃都在外面，怎么会出力？各位，大家看了以上三条，你们应该都能懂得是什么意思。第四位，你解放台湾等于和西方全阵营对立，而西方阵营约等于全世界，等什么时候这个秩序变了，中国约等于全世界了，台湾自然就回来了，有生之年系列了。需要中国约等于全世界，只要美国没了就行，制裁中国几个外贸伙伴全是邪恶西方资本。第五位，台湾岛上生活的是中国人，何谈收复？先把这个月房贷还了，再操心这么大的事儿。第六位，不得一兵一卒收复台湾最好的办法就是人均收入超过万万，达到欧美水平，到时候怕是万万人民划水也要来大陆。可不兴乱说，敢超英美都不是问题，万万算个啥？高，实在是高。第七位，说得不错，理性的声音太少了，大部分人都是看热闹的心，或者底层人思维，有钱了有能力了就想炫耀一下，打台湾根本没有从民族复兴的战略高度思考问题。但中国是精英治国，请放心，台湾大概率是和平回归，高质量回归。下面还有一堆的言论，他们说主要是2000多万反骨仔不好处理，想向白起杀降吧不合适，不杀吧炸药桶慢慢化一下吧。一吨大豆、芯片、石油、商品倾销市场、铁矿石，只能说在俄乌战争中你还是没看到教训，各种想象都可以在你嘴里实现，而且已经胜利，但那是嘴仗。这么多字不如老毛一句，枪杆子里出政权。只有一个原因，中国是否承受得起全球制裁的代价？现在俄罗斯能给中国供应石油，那是中国现在有钱，和西方很多国家都有密切的经贸往来。俄罗斯它在经济方面要舔中国，要是中国在自身还没有得到充分发展，就走到了与整个西方世界对立的死胡同中，你觉得俄罗斯会跟你站在同一条战线？酒肉朋友真当亲兄弟了。说一千道一万，不敢，你好自然回归，你不好硬收，
就是见不得别人好。您看看这些评论如何呢？我相信很多人都已经看清楚了目前大陆的一些网友心态。我其实有一堆的话想说，甚至都可以写一篇论文，但是又能怎么样呢？我懂得你们都懂，你们懂得我不一定懂，多说也无济于事，嘴上功夫而已。我们只要了解一下就行了，做到心中有数足矣。如果您担心小周截图的这些东西作假，您可以按照我的标题去搜索一下。好了，本期我就想分享这么多，可能有些东西小周是没办法讲透的，大家也只能多多谅解了。咱们下期不见不散。